Muki 很高兴今天再次和大家见面。今天来到海边和大家一起分享瑜伽。那我们话不多说，一起开始吧。先自然的呢，跪立站在我们的垫子上，左右轻轻摆动一下身体，让身体的僵硬感稍微消失。好，吐气的时候拱背低头，让背部有个拉伸，然后轻轻的把你的左手跟右脚抬起来，在这里有控制的做吸气吐气。慢慢的碰手肘，稍微动态的一点点加快节奏，控制好。吐气向下，做3次。吸气在拉伸之后，扭转你的手向后去触碰你的脚，让你的臀部有控制的向上提，不要活动你的髋关节。好，慢慢的放下来，直接在这里把你的腿伸直，来到单腿下犬式。在这里你可以不用把上面的腿抬得太高，可是让我们的背部有挺直拉长的感受。好，在这里我们做一个动态的动作，左右交替我们的双腿，在这里有一点感受到大腿跟小腿后侧有拉伸就可以了。吸气来到平板。好，我们现在这里重新重复和反方向的动作。吐气的时候拱背低头。好，慢慢的反方向练习，核心收紧，吐气向下，有控制的，有平衡的，很轻松的去完成这个动作。吐气向下，吸气向上拉伸。好，慢慢的扭转你的手跟腿，在这里做一个向后，在这里一定要注意骨盆不要有太多的活动。好，拉伸，直接还原你的手，腿伸直向上提拉。好，在这里呢，如果大腿后侧僵硬，你会有非常强烈的拉伸感，在这里适当的去调整动作，可是尽量让背部挺直拉长，然后再做一个缓慢的左右交替的动作，让大腿后侧有一个拉伸感。好，在这里我们做一个下犬式。好，从下犬式慢慢让身体向后，再向前，向前向下，我们做一个半前屈伸展式。好，在这里我们做动态的动作，在这里呢，你可以多做一些屈膝，让背部和腰部没有太大的压力。好，然后做一个半前屈的一个静态拉伸。调整2次呼吸之后，我们再做动态的拉伸。在这里让臀部呢继续向上走，指尖可以轻轻的触地，不要拱背，背部挺直拉长。在这里要注意，如果你觉得手实在是触不到地面，你可以抓在你的脚踝处或者小腿。好，慢慢的还原到我们的平板式，肚子收紧，臀部加重。我们再重复半前屈伸展式，头部向下，吸气向上，头向下。我们在这里做一个动态的，你可以屈膝，手放在脚踝处，这里做的话会比较容易和轻松。所以在这里选择自己适宜的动作，如果你是可以伸直双腿的，那我们就在这里指尖点地去完成，如果没有办法指尖点地，就屈腿完成。去观察自己的身体的限度是在哪里，以自己的条件去完成适当的动作。在这里我们前屈做一个静态的拉伸，你可以屈膝，注意在这里一定要让背部尽量伸直拉长。好，慢慢来到平板式，屈膝向下，勾住你的脚尖，在这里稍微适当的调整一下。好，慢慢的吸气抬头，我们在这里做一个顺时针的拱背绕我们的背部的一个动作，这个幅度你可以越来越大，然后再是反方向，只是上半背的一个扭转，顺时针逆时针的转动。吸气向上抬，做一个拉伸，静态的，在这里2个呼吸。吐气拱背低头收下巴，让下巴朝胸口，手用力的支撑住，然后让我们的双腿伸直，来到下犬式。好，我们在这里把右腿直接迈到双手中间，你可以让你的右手去帮忙，然后起跑式开始做一个变体式的绕肩动作。吸气向前，吐气向后，这是新月式的变体动作，一定要注意前膝和你的脚踝垂直。
在这里很轻松的跟着你的呼吸做一个绕肩的动作。今天的风景非常的给力，手伸直，在这里做一个静态的拉伸，核心收紧。好，吐气了之后绕肩向后，十指相扣，抬胸腔向上。在这里注意，还是让你的骶骨稍微有控制的收。吸气，在这里一定要有控制。好，扭转我们的身体向后，在这里下巴去找你的肩膀，有控制的伸直向前。好，慢慢回落，伸直你的腿，后脚向前一脚步，脚尖朝外45度，伸直前腿，背部挺直拉长。在这里你会有一个强烈的拉伸感。如果说这里拉伸感有50%到60%，那你就可以做一个静态的拉伸就可以了。好，在这里注意，一定是在动态的时候去做一个加深的动作。好，我们在这里来到下犬式，反方向勾脚来到前侧，双手伸直，新月式变体式绕肩，吸气向上，吐气向下。今天的海风非常的大，可是做瑜伽的时候我会觉得非常的轻松和舒服。再来吸气向上，吐气向后，在这里幅度越来越大就好。好，动态的拉伸，眼睛去看一个点，专注吸气向后，让你的动作有一个完整的一个状态，挺胸向上。好，慢慢的解开有控制的掌心合十，抵在膝盖，扭转向后。在这里做呼吸，哇，这里的风景让我看的实在是很享受。双手伸直向下，好，慢慢的勾住脚，伸直腿，后脚向前一小步，脚尖朝外，吸气，腰背挺直拉长。我们可以让身体的重心向后，不要向前，让前脚伸直，然后再做一个动态的拉伸。每次吸气的时候放松，吐气的时候呢加深更多，然后再做一个静态的拉伸。尽量把你的注意力放在呼吸上，不要纠结，不要太让你自己的身体使劲和用力。好，在这里回到我们下犬式之后还原身体。好，在这里我们可以交叉双腿直接坐在垫子上，双腿伸直，活动一下臀部多余脂肪向后拨，双腿中间一个拳头的距离，勾住你的脚尖，双腿伸直，背部挺直，胸腔抬高，双手伸直向上。好，我们在这里呢，肩膀向下沉，十指相合，做一个静态的拉伸，切记不要拱背。如果你觉得背部紧张，可以屈膝，让你的背挺直拉长，勾脚。吹着海风做瑜伽，去享受你的一吸一呼，还原身体。好，在这里直接把你的右腿绕在另一个腿交叉，然后做一个扭转向后。好，轻轻的慢慢还原。在这里你的呼吸相当的重要。好，在这里把双手放在你的大腿内侧。好，顺时针的用你的脚尖画圆圈，稳住脚背。好，现在逆时针，在这里有控制，切记背部一定是伸直拉长，让大腿贴靠你的胸腔。好，慢慢的双手伸直，抓住你的脚底，背挺直。抓不住脚底，你可以把下面的脚稍微屈一下。抓住脚之后，扭转身体向后，你的左手抓住你的右脚心，在这里控制，慢慢的还原回来。好，背挺直。如果你在这没办法伸直脚，没有关系，我们就停留在上一个屈腿的动作上，慢慢还原，伸直腿，抖动一下，放松。同样的动作，不同的方向。好，腰背挺直，手肘抵在膝盖，慢慢的扭转。在这里呢，注意你的一吸一呼，再给自己更多扭转的空间，慢慢还原。好，双手放在你的膝盖后侧，在这里腰背挺直拉长，把你的膝盖往胸腔抵住，
顺时针的画圆圈，慢慢的逆时针，背挺直，有控制力的去活动，勾住脚，右脚抓住左脚内心。好，背部挺直，勾住脚，慢慢的扭转向后，让你的大腿继续往你胸腔上贴，手用力的控制住你的脚，扭转向后，让你的腰椎和胸椎向后扭转，慢慢还原。好，在这里先停留，如果可以我们再伸直，如果不可以我们就在那里做一个静态的拉伸，去观察自己的身体，去评估自己的身体。好，慢慢的还原，抖动一下双腿，臀部向前，双手放在身体后侧，食指大大的打开，指向臀部的方向，与双肩同宽。好，夹住臀部，让上半身向上起，在这里切记一定要夹臀，骶骨向下收。好，在这里不要沉髋沉臀。好，收下巴向前看，夹住臀，用力的发力，在这里自然的做呼吸。好，吐气的时候慢慢的微落，去手肘做一个动态的动作，吐气向下，吸气向上，双脚与你的骨盆同宽，非常有控制力的做动态的拉伸。3、2、1，好，慢慢还原，在这里自然的简易坐姿。选择简易的坐姿了之后，我们稍微绕一下肩，让自己的身体得到一个放松。吸气的时候，双手向前；吐气的时候，手肘向后扭转。吸气向前，吐气扭转。你可以在一个简单的动作中，可以适当的去闭上眼睛去完成，去感受你的一吸一呼，用你的意念去观察身体，这样对你的注意力有非常好的提升。慢慢的还原，双手来到胸前，做3个呼吸。慢慢的身体向前向下，背部挺直拉长，不要拱背含胸，抬头，肩膀向后沉。吐气的时候呢，我们慢慢让手重叠，让我们的额头趴在我们的手背上，在这里是舒适的，所以你要专注在这里的动作中，有任何不舒适的时候可以适当的去调整。可能有很多人没办法让臀部向下，我们尽量在臀部下方垫一个东西。好，慢慢的双手伸直，走向你的左侧，扭转我们的侧腰，做一个简单的拉伸。慢慢还原之后，我们来到反方向，让你的额头去触碰膝盖，扭转身体，扭转头向后，让臀部有一个感受。向下沉，拱背低头收下巴，吐气，吸气抬头挺胸向上，吸气，保持2个呼吸，慢慢的还原向后，吸气向上，吐气还原回到我们的胸腔中间，食指相贴，做3个呼吸，慢慢的睁开眼睛。今天我们的瑜伽练习就到这里结束啦，非常开心我能在海边和大家一起分享瑜伽，那我们下期再见。